是因为他的整个锋线上的防守啊，对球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张镇雅交给桑尼，桑尼选择高难度的后仰跳投，在周伯成脸上看。今天钱肯尼没打的情况之下，自己在一个锋线的持球的时间跟比例来说是比较高的。镇压，外围再起一个。如果说能够慢慢的拉抬的话，有机会慢慢逼近。是，目前是28%左右。张镇压说着说着就又是一记的三分球。放投的状况之下，那四号球员的出手机会一定会变得很多。来了，张镇压，这一次弧度拉得非常高。张镇压昨天好像也有去新竹。哦，对。宇睿。切传找到外围的状元郎，再来一颗，直进三分。另外一队你是有机会，但你自己投不进，那你就是分数会被一点点拉开。来了，三分线外，张镇阳没有人。Panel， 波因特来防守选秀状元，外围起一个罗。